古代一夫多妻并不奇怪，能与正妻平起平坐一同入画，这就非常罕见了。想必这2位夫人应该对家族都有着重大的贡献吧。仔细看，这样珍贵的画像修补的却如此随意，破损的地方裁切了其他画面，直接贴在缺失的地方，这种修补方法也是很奇特了。